谁要能获胜呢？那就是全方位的啊，那没得说，没有什么冷能不能少考冷门啊什么的。嗯。这就像那个斯诺克那世锦赛长局制啊，嗯、拿到那个冠军的含金量非常高了。对，巴黎登过来啊。角度有些小啊，嗯，点回来呢就是八号球反向中带啊，十局王云胜，比分5-5，开球清台，谢谢。那暂停的时候王云也是跟我使了个眼色，小声说了一句：“八号没留住，想勾15没留住啊。”十一局，郑宇波开球。单色花色各进一颗。九号球右上也有过啊，上手就要布局。这两位球员是很了解对方，嗯，进攻火力都是很了解。其实花色球能选，但上方呢打掉一颗之后，也就是仅此是打掉，嗯，后面的衔接，比如说五号球左边这颗，左下交位的面积很小，右下是没有，是的。八号呢又被二号牵制，你说上周我定了个颜色。我也占不到什么太多便宜，索性我上来先布局，先布局，对，都是很有经验的选手，轻易不出剑，嗯，出剑倒一片。被这个剑气所伤啊，倒一片。不着急，哎，到这个位置漏步了。郑公子可以出手了，
出手了。嗯，这一剑怎么样？可以。那十二号左中是有了，有了。把放低啊！哎呦，滑杆了！哎呀，这球！这个角度有连攻带守啊，嗯，今天这个你看连攻带守，但是王云今天的这个长台啊很准，打二下方再回来是一个简单选择啊。感觉这二跟八贴的比较近、啊、哎嘿，就这么一条理论上的线啊，大家都没想到、啊、就进了，看这条线擦着这个中带上沿的边儿、啊、这个属于非常规打法，对，但是郑宇波肯定是防守的啊，但是上天给了一个奖励你一个机会，对，我这样的尝试打一杆，嗯，我就算不进他也停在这个球台不要贴护边就行、哎、那这运气觉得呀，两个一个是右手一个是左手，两个双子星啊，这个进攻火力著称的选手打起防守来了，那大家觉得嗯差不多得了，给让你们该上手上手，嗯，大家都不想进败部，也都不想这个因为一些自己的主动的问题啊出现失误，运气也是实力的一部分。嗯，选了一条比较难抓的线，要打出分离角，还要有左边旋转。白球真细、啊。这条线很难抓的啊，你就算是过一二的时候旋转要不够的话都会被碰到，控制好力道，
薄了，上空杆没进。十一局，汪云胜比分6-5。谢谢。十二局，王云开球。没球进。白球还真的是不错，停得很好。单色一定杆，好，角度出来了，二号向下一顶，顶开两边中带过渡。嘿，底带没有，中带，中带吧，中带够不够？嗯，不够就借。对，你那么准，自己球怕什么？别不好意思。换个地方，我继续再把它打进去就好了。越来越全面。嗯，可能这些年因为这个身体原因。准度可能有些下降，嗯，但是对于打球的合理性、细腻程度啊，对，越来越提高了、啊。他本身起点也高，天赋也好，打的球说学东西很快，聪明。咱们前两年说这叫这个老天爷赏饭吃，现在慢慢觉得郑宇博是老天爷追着喂饭吃，不要不行，对，躲都躲不掉。球迷们也支持他，轻松不拖了。对，球想完之后执行力很强。其实有些球都是平时在俱乐部里面大家练，可能我觉得都不比郑宇博慢。哎，但是在比赛当中，你敢不敢做？主要敢不敢这样？对，这两位球员执行力都很强的。这个就是性格和执行力了。对，排球归根结底。啊，它是个欣赏类的运动，嗯，赢肯定是大家都希望的，那谁又能兼顾结果跟场面，那它自然是票房号召力。对，十二局，郑宇博胜，比分6-6。谢谢。
第十三局，郑宇博开球。在自己的三个最近的三个冲球区里面，郑宇博都是有球进啊。但是这个大力炸之前我们也反复聊过，这个、白球位置是你失控的，对，不可控。对，那打单色吧。好，重新洗牌。既然不可控是吧？那谁也别控，哎，别控制，一起毁灭吧。对，别拘着，放开吧。张弛有度啊！哎，这个词儿用的太好了，是吗？太好了，张弛有度，收放自如，两个球员真是，嗯。哎呦，就用这个大家最直接的话，就不墨迹啊。对。我想把你球队打乱，我就直接就打乱，帮你就帮你，破坏就破坏。我们再抱一会儿啊。想出拳，对不起。搂住，有点小碍事儿。打活。是右上角漏，碍事就在于他不可能，因为下方有三，他不可能往下太多，不好让你下干法。对，我让你打，不让你特别舒服啊！你防我的话，你还有点不甘心。不着急啊！不着急，嗯。还你一个啊，半拉柯基底带将够啊，中带你肯定是没有。好，红十三，哇，这个要打吗？左中。哎，右上，帮你吸一排。二号还有跑。向左的线路啊，嗯，好球，球绝对是不墨迹啊，就是说他可能有一些防守中盘在里边，但绝对是想完了执行力特别强。对，哎，碰四了吧，四号球有明显动，犯规了，
自由球，微微的，因为还好它这个旁边两个颜色的这个色差呀比较大，那咱们它一动，咱们这视觉能好点。对，但凡边上站个五啊，站个三，就不好说了。对，哎，打顶，打顶红三可以看。大大方方再勾一下黑八也行，你下面还有六呢，这球，不然你就把上边的黄一打了，那个地方，说实话，你后面四号左下也有过、哎，对，这个打了左下有过就好了，嗯。再来一根准度啊！行，打进六号我已经判你这盘清台了。你说了算，我说了算。这两个球员确实啊，准度高，白球也不错。对，再一个左塞推杆啊，十三局，张宇博胜，比分7-6。谢谢。第十四局，王云开球。10秒。5、4。哎，基本半台围球训练啊。嗯，打电有传啊。哎，这保持那个视角多好。嗯，不，你们两个喜欢看不行。我要我喜欢的，确实是吧？你喜欢的不行，我要我喜欢的。有时候咱们也得看看导演喜不喜欢。但是那俯视角能看得更清楚啊。对。哎，这盘球又差不多了。是。可以往上多走点。对。再蹬下来，中带这边12号还可以接球定位呢。他们两个都是小投杆，哎，可是没有那种明显的顿挫感。对对对，横降了，然后呱呱吃，硬吃几库，是是是，很顺。
离合用特别好，是啊，油门这边配合也特别好，油离结合，油离配合，油离配合特别好，嗯、档位载的也很清晰。这人你坐着你不会觉得忽悠忽悠的，哎，一梗噔一梗噔的啊，起步三灭火，这个没有的啊，在他们身上。十四局，王云胜，比分7-7，开球清台。15局，郑宇博开球。7-7。双方现在在后面的比赛平抢6啊，咱比赛是抢13。单色球就是下方这2，上手解决。然后3号球的左下、右下都有过。直啊，这杆球需要发点力。3号打进就是胜利啊。中单外移过渡啊，推点中低杆呢，推点右塞的中高杆都可以啊，斜向然后再反向回去。就这本应就是他们两个应该有的球，对，就是这样的，准度结合突击，嗯，那靠准度突击一杆之后，后面就噼里啪啦噼里啪啦，然后摆球，再来一杆，棒，噼里啪噼里啪噼里啪，哎，又摆球，对，哎，反复重复，嗯，就行了。有超强的这种进攻能力跟执行力，啊，哎，纠错能力非常强，嗯，10几岁就驰骋战场，没错啊，打了一次，年纪都不大，27、8岁，但是到这个经验那极度丰富。球龄已经是对可以了，那冠军头衔要都真要说都记下来了，写好几篇 A4 纸，是小妹的家里一个这个立柜可能都摆不下了，真是。你看有些球员他是球房里自己的俱乐部里摆一部分，对，家里柜子摆一部分，对对对对对，是吧，对对对，
有的实在不行了，老丈人家摆点。还有有，你瞧瞧，比分8-7。第16局，王云开球。又是天选单色球，哎，好的，等待第一杆打进，哎，四号一推，五号这边可能会稍微有点大，不加左塞的话也不好调，换了啊，直接先把黄一，规规矩矩啊，745。然后五下来之后呢，奔一个6的底带一脚，跟上盘一样，一个蹬杆或者定杆，正好顺势。哎，8跟13，旁边两下2，没错啊。我前面就是基本上怎么着，普通剧情啊，普通剧情就看六，哎。通常这个主角光环呢，一般都会保持着啊，对，就像黄金护身这个气罩一样啊。嗯。哎嘿，呦，到位了啊！你看他这打开了就是。打开了，就看你坚持是多少啊！玩游戏里一般都是，比如30秒啊，就是有时间限制的。哎。必杀技都是差不多18秒，小火人什么，还行。嗯。同样在我们比赛里也是一样的啊，全场的这个抢十三140分钟，您能挺多少秒？嗯，挺多少盘球？砸球。以前不有游戏吗？是男人就坚持什么10分钟、跳100层还是怎么着的？是吧？对对。那个时候为了证明自己是男人哈，下了班天天就叭叭在那摁。经常掉下来啊。对，精彩的比赛离不开球员的精彩发挥，同时也需要我们的赞助商在这里感谢海口市博蒙乔氏台球俱乐部、秦皇岛乔氏台球运动推广有限公司、北京优泽智联科技有限公司、秦皇岛爱跑科技开发有限公司、百涛台球运动学院、江苏盐城乔氏台球器材销售有限公司，以及指定球桌 JOY 乔氏中式台球球桌、 AOP 台球杆、野豹球杆、威力球杆、奥秘台球杆、波茨杆、英国世创6811台泥、比利时亚乐美台球、施博专业台球杆盒、无尘巧克粉、赛克斯翘粉、小麦皮头、镇红胶边，感谢以上单位大力支持。
第十七局，郑宇博开球。冲球换位置了，从左边呢，距离边库比较近的位置，稍稍调到了右边啊。嗯，得进球啊！是的，不进球，其实前面还好，他之前就冲了四盘，三盘有进球，嗯、啊，就最近那一盘没进，马上做调整。对，又来了一个嵌入式的防守。但这球有点横向啊，它不是斜向的，斜向可以从左边贴，嗯，但这个横向你上面有九，你不太好防住。除非是牢牢的粘上，嗯，怎么着都是漏，嗯，中带底带都有。十一、十三，画色两个难点。好，十四先来去带一下啊，有这个角度。嗯，还行，还可以啊，起码右上还有一个过渡，还能打。哎，这球真危险。这个左上角的六号球啊，实际上理论上是有一个借力的啊，就是不太好去打。对，因为它那个点正好是在六号球的这个左上方，想近一点，而且当然了，还得有一些小运气帮忙。对，并不是一个比较好借的一个位置。没错啊。两角度了，直接可能不好顶，后面也是量了一个用十号球从左上方兜的这样的一个 K 十三的位置啊，那这杆球发力了，高杆边库弹起，好的，看白球位，哎呦，这球还是先打吧，怎么着也留俩，是吧？对，不然你把十五十一打了，单独用十号一 K， 万一没球就什么都没有了。这个角度奔十三了，嗯，好球啊，对吧？眼力还行啊，可以，非常 very good 啊，非常 very good， 对，特别 very， 这也是我们经常谢谢先生的夸奖，哎，在俱乐部里面说的一些短语啊，缩写啊，就不用说特别多，比如说你特别好啊，就是你很 very 啊，对，这球怎么样啊？这球很 very。我们不说 very， 说 worry， 啊，习惯性用语啊，借个小力啊，借个威力，嗯，威力球杆，哎，对，释放你的威力，再来一个低杆，你看都不强求，这球就保，你知道吗？那么饱吗？我说，看，不骗人，不骗人，这个人打球啊，饱饱，嗯，比分十比七，谢谢。第十八局，王云开球。
第二个暂停前的最后一局啊。嗯。局五打进，然后是绿六，回首红三中带。有没有角度往下？哎，降七。哎，是吧？蓝二黄一。嗯。北京经常这么说，是吧？对，他会把颜色靠到这球上，就很好让你有个辨识度在里边。是，而不是单纯的号码。万宝路，对吧？哎，以前那十一就是万宝路。我说什么呢？这怎么联想到这儿呢？你像咱们那球还是紫色，是吧？嗯、紫色，对对对对，降七，降七，这都是老的、哎、老话了。哎，吃库一勾，哇，这一撞不是自然角，然角那就看红三。还有，哟，这球上不太够，我感觉。黄一左上，十一那个带口，能不能顶得住这口气啊？嗯。好球啊！今天的王云打得有点疯。那再来，再来，你真的是不骗人吗？不骗人。眼神里边有那劲儿了啊！有那劲儿了，低杆横向。行，哎，这小威力的瓜，就这么一点点啊！你这球抓的这小细致啊，回手中带，一个稳推，稍稍啊，薛温这个保守那么一丢丢，这球就完全可以登顶攻下来，以他能力啊。对，好嘞，中带白球主要防右下。是那个啊，嗯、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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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暂停，比分11-7，开球青苔，官方暂停5分钟，5分钟未到，判负一局。
到了一个开始等一下鸡肉吧，再等一下，然后一块面，然后就在咱们助理这边送外卖。暂停结束，比赛继续，第十九局郑宇博开球。又换回了之前的冲球位置、啊、哎，又换回去了。那个郑宇博7-11啊，暂时落后。嗯，来了，手下，好的。哟，这11，紧赶慢赶，12号咚一脚，哎，你还是回去代理老师待会儿吧。那么选完花色，看其他啊，10号还够，带开，很细腻啊，嗯、很细致啊。好的，左边12号，后面一个难点，这盘就看12。对，前面都是规定剧情，对，常规的操作，嗯。感觉他们两个人打抢13有点少，不过瘾啊！23，哎，有说不完的话题，嗯，内容很多。对，白球怎么样？哎，14也没有，这杆儿低了，那中带吧，13。好的，保金上来。14号调回来了，你看他这个纠错能力，嗯，真的强。哎，角度能否蹬到左边没有问题，勾一下5，你看这球打的灵动啊，嗯，最后这一下啊，就差这一下。嗯，不严谨，有传呢，这球，那就看你是不是要。能传进呢，最起码2条线啊，白球撞9号传，郑宇博再看我这球，我把白球轻轻一撞的话，你上边哪个好打一些，小了，这球王宇还可以拿2号再防，然后逼着你打9，你打完9，我这2号可能从上面弹起来了，右边带口附近了。郑宇博也是考虑这，不想把这9号球往上抬太多啊，嗯，力量稍稍轻了点，突破了啊，就小了就是嘛，漏了一个3，可以拼。哟，7吗？当然我们这个是个人想法啊，关键看一下这个球员在实际现场，是的，要打电脑游戏就可以打7了，对，然后贴点库我扎进去啊，这不正常打。我看到过一些这个别人的这个分享的短视频啊，我觉得可能是做的，也有可能是真的有这个小游戏啊，好多球都是不直接打，都是扎着杆进的，所有球勾进插进啊，挺逗的，我觉得那球打的违反物理学和常规了啊，跟我们的认知是不一样的。再借一个，全来了，太稳了，
而是带口让开，两边都可以打。还有那种打完之后那目标球拐弯进，对，还有在边库上贴上这个双面胶，嗯，打完之后滋一下过来，这个杆法你会吗？啊，但是它的摄像机是个斜向的，大家以为那是啥也没有，看不见里边有那个双面胶啊。其实有些地方是这个把胎泥拉了个口子，把直接就胶边露出来了，嗯，但是上面它没给掀开，你看的时候你觉得那里还有，其实是没有了。哇，这球，嗯，稍稍薄了一点点啊，然后还有像你说这个双面胶这个，增加很强的摩擦力，对，笔直下来之后横向着往左边走了，贴着库边往左边走，挺好。嗯，随着短视频平台的这个丰富，其实这些朋友也是哟变相的宣传了一下中式台球。嗯，这杆球，好，再来看。不薄了一点点，嗯，这球，这也算是局面了，支持你。嗯，哎，嗯，郑宇波左下方那个失误，着实不太应该。嗯，看王源啊能否绷住。嗯，再点了。十九局，王云胜，比分12-7。谢谢。第20局，王云开球。没有。郑宇波6打进，嗯，左边7号球，争取把这个12号球带走，然后给4号这边让带口。好的，2号左上方，这里边的54肯定都是叫到右边啊。有点角度，2号没必要留了啊。嗯，直接来。中低右边角度向下继续下低杆往下走，还行，9号12缝隙足够，它可以直接上去，角度留的合适。它只要擦翘粉，这个动作顺畅，没问题。它但凡要犹豫一下，可能稍微有点不太够。好的，常年说他的球，还是对他的这很多习惯动作很了解，肢体语言啊，对，很轻松。20局，郑宇博胜，比分8-12。好，谢谢。谢谢。
第二十一局，郑宇博开球。哎呀，这球也没有球进。单色球就是突破，一次就可以了。有把握打进一白球，从左边边库往回拱一下这个四号球。嗯，那就是完美了，完美了啊！中低发力，强行蹬进，哎呦，行！哎呀，这一杆给你个大拇哥，这一杆球打的啊！你看他的执行，啊，很坚决。说实话，许久没见过王云这样打了，这么有狼性啊！啊，这种王云。在我印象里，2016年的铁岭，啊，反正看完吧这场比赛，嗯，啊，最后结束的时候，如果有机会再聊聊这话题，行，哎，嗯，打进，好的，再来看三还是一个推弹起啊，减速起就可以了。力度合适，两边走，当然右边是比较开放的啊，右边球少，对，叫溜中带，然后往左边一推，正常完全就是一个中杆的自然吃底库往上蹬着走就行了。哎，还是一个两库，这是他习惯的，两库就是抓落点容易有些时候变成角度向上，知道吗？当然了，主要这个杆法控制的好，第一库的位置抓得准就可以了。嗯，呦，脱手了。我想说呢，就是2016年铁岭战之后啊，就是王云总是在好多场比赛里边大比分领先，然后被逆转，后面被逆转。内战的时候呢，我记得在铁岭的时候，郑宇博还是眼睛有点那个炎症，对对，啊，那次比赛很点眼药的。然后一上来，王云也是赢了好多盘，很潇洒，啊，可能这些年的一个积累，让王云就有一点点心里边，大家都有那个阴影的位置嘛，对吧？嗯，这一战希望这个胜利的阳光能够冲散这片阴影的部分。对，好，好，坚持住，王云。运动员郑宇博，王云。现在比赛开始。你好，王云。你好，郑宇博。请双方选手争夺开球选择权。听我口令，预备，三、二、一，开始。郑宇博获得开球选择权。各位观众大家下午好，欢迎大家收看2022乔氏杯中式台球大师赛超级分站赛海口博梦站的 TV 台比赛。这场比赛呢是由画面左边的郑宇博对阵画面右边的王云啊，两位来自于吉林的小将，或者说现在已经不能叫小将了，是属于悍将啊，非常有实力的两位球员。比赛呢是在胜部的第二轮，140分钟限时抢13。本场裁判员杜环玉。
啊，在比赛开始之前呢，还是给大家稍稍的普及一下咱们这次比赛里边的一些啊基本信息啊。因为我们这次比赛里边呢，有这个咱们的甲级分站赛、超级分站赛啊。那么到底是什么一个情况呢？就是我们甲级分站赛啊，就像一个基础的一个赛事一样，是所有人都可以报名参加的。然后呢，能够在甲级分站赛打完之后的排名积分榜靠前的这些球员，是有机会啊，可以在超级分站赛开始之前打这个抢位赛，啊，开球时机。打抢位赛呢，就是有机会可以参加咱们后面的超级分站赛了。然后呢，里边啊，这个甲级分站赛的积分榜靠前的球员，也可以打总决赛啊，每年总决赛的这个抢位赛，有机会进入到总决赛。并且呢，咱们这个大师赛签约球员呢，是每年名单都有变化，每赛季结束之后，超级分站赛积分榜靠后的就要跟甲级分站赛里边积分榜靠前的球员，甚至于说外卡球员啊，打一个 PK， 赢了的进入到签约球员的名次里边。好，咱们继续看球啊，王云上手，13号球右上，啊，没问题啊，继续。花色左边有9号，然后再过来看一下这个11右边的一个情况啊，有下的话正常叫，没有的话还需要再调。没有问题啊。好的，打进过来。打进过来，这边会看到一个十号跟十二之间的过渡啊，直接十二号球，减速中低杆轻搓，好的，角度向下啊，高杆不要太高，冲高杆，正常推，吃底库向上啊，十五交中带。稍稍有点轻，那么看这杆过度了，你黑八叫哪个带口，右下还是右中啊？比如说你叫右中，可能这个低杆左塞左上角，推了一个左塞过来啊，非常不错，旋转很强。哎，拿一分。第一局王云胜，比分1-0。第二局王云开始。开球时机。看一下回放。两球中带没有进。好，三球。那么看看第四个怎么样，王一，哎呦，这个球感觉在一半之间啊，这没有完整的半个球过线，开球时机啊，继续击打。累计三次开球时机将会被判负一局啊，目前是。一次，王云。
上手看选球啊。黄一中带打进，左边有一个二号球。这颗球是可以有机会向下调下方单独五号右边底带的。好的，推下来，五号够下，低杆横抬，左边边扣往上。右上方再看一看四的右上角。交到。不过这杆球的这个角度会稍稍有点向画面左边。我看要不要低杆先拉回来，然后左上的六条一个七的右中啊，对，先打四低杆，然后左上打进中低杆蹬边扣起，看角度够直，够直就不用上扣啊。然后叫七中的七向下叫三。角度还不错，继续下方底带。第二组郑宇博胜，比分1-1，谢谢。第三局，郑宇博开球。加力一炸，没有问题，过线进球，有球进。哎，看看花色吧，这盘应该花色看着还不错啊。上手看选球，右中的话失误有被挡，选单色，单色这边就是一个红三，有扣边的问题。好，直接来，低杆一兜，这二球能不能看看轻轻的打三？白球撞五，把五号撞进，让出进攻左边四号球的角度呢？哎，先打了一杆左边。
体感往回退，找一个三传五能够尽可能传正这样一个位置。白球自然向上，三号厅带口，轻推呀、低搓呀，都可以缝隙啊，就九跟十四缝隙叫八号球。没问题啊。第三局郑宇博胜，比分2-1，开球清台。看到这两位球员同年出生，来自同样的省份，这时间啊，好像这个像过电影一样，一格一格的画面。哎，又回去了。对，想当年咱们乔氏比赛还不叫大师赛，叫乔氏杯的时候。乔氏杯，对，中人排名赛八球啊，强五的比赛，当时他们两个人是我，也是我第一次啊，第一次看这个叫做视频平台啊，视频平台看他们打。但是那个时候球台带口更小更紧啊，两个人那都多少年了，得8年、10年前了将近。前后脚出道，曾经也是双子星。对，那经过这、漫长的职业生涯的一个发展，王云好像有些、停滞不前，而郑宇博呢如日中天。哎，郑宇博是经过了那个上升的这个势头了，对，已经是到峰顶了，然后现在稍有这个下降的一些趋势啊。王云这边就是一直的期待着这个爆发，对，很期待王云能有一次爆发啊。嗯，因为他仅仅是拿到过分站赛的冠军，离他最近一次总决赛冠军也是汉赴于海涛，对，首届百万。如果那届赛事他能够在最后获胜的话呀，可能又发生了一个质的天赋的变化啊，对，翻天覆地的变化，可能就是一个冠军一个成绩、唾手可得，没得到，整个人的这个发展轨迹，对，就发生变化、哎、这可能就是生活啊，这就是生活，往往失败才是这个主旋律啊。对，在你成长的一些年代和过程里边，始终有那么一些人陪伴着你一起成长，在一些对阵的舞台上就总能碰得到、有的时候你获胜啊，有的时候可能他打得好一点，对，都得接受。四局王云胜，比分2-2，开局清台。
第五局郑宇博开球。空白球，哎，也不进。嗯，这球不能算很严谨。因为下方这个十一跟五是一个自然角度啊，上方有机会可以用二号传，嗯，甚至于说白球去 K 啊，这就主要就是赌你的黄一呢。哎，我看你黄一怎么解决。十秒，哎，我也不打，只要能贴住。嗯，看十号吧。包进中袋，嗯，包进中袋，右下这边动还是不动？轻打十一，多数十二这边，这个二号这边中袋肯定是漏的。哎，继续看上方十二传十四，打活。再挡你个袋口，我就给你这个二号船的机会了啊。这球佳丽穿了一杆啊，看王云这个视线啊，打七帮十四了，看会不会啊。没有，帮我帮你。
对。你这话有点像这个某短视频里边某位电明星说那话啊。嗯，怎么说的？就是你帮我，我帮你。嗯，你帮我帮你，你不帮我，啊、我还帮你、啊。你不帮我，倒怎么怎么样？啊，对不起。吴京嘛，是吧？有印象吗？你有印象。吴京说话也是很直爽一个人，很直一个人。他是不是也是北京什刹海还是哪儿练那武术的，对吧？是的，跟这个李连杰他们是师兄弟儿。是的。啊，也是满族人啊。那早期这个北京这个体校啊，武术这方面还真是培养出来不少啊，包括那叫。赵文卓是不是？对，一样，一样是吧？嗯，都是同门，同门。嗯，包括甄子丹也到那儿学过啊，也到那儿学过。嗯，看来这里边这个学校教练还真是有一些水平比较高的教练啊。我在帮你，哎，这白球放的。这边其实看点挺多的，大家可以仔细的回忆回忆看一看，两个人一上来其实都没有太积极和主动的去拼球，一直在做一些控局的防守啊，要拼了，包中吗？红三的右边中带，这个也是没办法了，不然向下打开之后呢，花色很好，这需要看能否包进，并且后面要看白球从上下来的效果。没打进。嗯，可以了。嗯，一推中带叫。说到这个吴京，应该是2004年吧，那时候还在这个体育广播呢。当时跟着他们采访，他们那个教练叫吴斌，嗯，是他们体育这个总队的总教练啊，湖南人，一个老第五局长者，郑宇博胜，比分三比二。他手底下带了好多人，好多人。最让他出名的就是那早年的那个少林寺啊，少林寺，李连杰那版本的少林寺，有好多他的这个学生都去参演。嗯，同时我们也感谢本次赛事的主办单位啊，海口市博蒙乔氏台球俱乐部，以及呢北京优泽智联科技有限公司、秦皇岛爱跑科技开发有限公司、百涛台球运动学院、江苏盐城乔氏体育器材销售有限公司，还有 JUY 乔氏中式台球球桌、AOP 台球杆、野豹台球杆、威力台球杆、奥秘台球杆、波茨杆、英国世创6811台泥、比利时亚乐美台球、师伯专业台球杆和吴晨巧克粉、塞克斯巧克粉、小麦皮头、镇红胶边等协办单位对于本次超级分站赛的鼎力支持。
上手突击，从十二九这边过来，二号球的左下有些勉强，十秒延时，七号球下方，白球落位抓的是很准啊。打一贴，七号下方还是有缝隙啊，底裤左边裤，坏了，六号就过去了。一杆准度啊，中高杆顶库往三号右边来叫，留一个打左边带口向下的角度，尽可能把五号叫直啊。不光看近啊，看这个点位是不是正与不良的这个位置，一百分。杆把要低可以从十四的右边走，杆把要高可以从中间走。第六局郑宇博胜，比分四比二，谢谢。
第七局，郑宇博开球。开球时机，郑宇博两次开球时机，再有一次判负一局。稍等，郑宇博再次开球时机，有一颗球进中袋，两颗球次过线。不满足开球四颗球次过线的一个要求，继续击打。看准度，可以拿十四号就在调整啊。微向下角度蹲过来，看角度有向下。可以从七号的下边啊，底裤右边裤，常规的一个两裤上去。力量也能发十。点回来就好啊。第七局，王云胜，比分3-4。谢谢。八局，王云开球。因为自己之前也有开球时机，继续加大力道，先保证过线的球次足够。无论是花色单色啊，这个单色就是5，花色就是9，
稍稍要处理一下。在球堆的下方有个十五啊，看这个角度向上多少，够不够顶。这是一种啊，还有一种可以单独交位的，如果角度不支持顶的话。顶开，局面开放。刚才我说的这是顶啊，要不顶的话，其实拿下方球去调一个九号右上，其实也可以的。顶开就局面简化，多一个衔接球。有把握啊，先往上走，调这个双位，奔着右上方这颗十三去叫，但是可以叫一双位。打得非常的合理。再把八号球一带。局势在手，天下我有。这个角度也不是特别直啊，有向左下的角度。再从底库往上调十就好了，最好留一个打十向右的反角度啊。教科书，这个王云的控制，白球落位准度，教科书。第八局，王云胜，比分4-4，开球清台。谢谢。第九局，郑宇博开球。郑宇博也是换方位了啊。而且是相对少见的，距离边库两三颗球的位置，斜向去炸。这种斜向炸呢，基本上你白球在哪个方向炸完之后，球堆尽可能的往白球所在方向啊去分散。这也是在没有垫片纸之前一个早年的叫中式台球的这个技术冲球。哎，就增加这个球与球之间的这个纠缠，纠缠球堆形成的数量。哎，看看这个效果局面，我能清就清，清不了我还能有后手。哎，中盘再控一控。哎，上手突击，往上蹬一点。好了，看一号球给不给面子吧。
一号球有点拧啊 ，K 完了之后一号球这走了就生气了，生气了。哎呦，这雷霆一击啊，这个好，这现在是放多远都能进吗？如果是这样的话，那你就太牛了，有点不好玩耍了感觉。距离比较近啊，这个球可以单叫、嗯、如果说呢打得再开放点，你借球停球都可以啊，角度都有了。嗯，到这儿继续左下，来点球运了。对，你打完还要撞对方球，然后力度还比较大，这时候白球就失控了。勾敌，还有的防啊，简单防守，打九号球左侧包边，白球往球堆上十四上面一放。只能试试手气了。犯规，应该是犯规了啊！自由球，嗯，十五号在前面。再贴一杆，嗯，嗯。还留了个缝隙啊，那还可以勾。是有机会奔着十跟十四这边来的啊。嗯。再做你个带活最好，带不活再来，对吧？就这个自然位置，天然的壕沟，嗯，天然的屏障、啊，对。好了，可以摆十五了。自由球，简单打法，往开球线的那个位置去叫，叫一双位。三颗活球啊，看郑永波表演吧。
第九局郑宇博胜，比分5-4，官方暂停5分钟，5分钟未到，判负一局。暂停结束，比赛继续。
第十局王云开球。王云4-5暂时落后郑宇博，比赛是抢13，140分钟的限时。对，比赛是两位选手的胜部啊，获胜的一方继续在胜部征战，落败的一方呢跌回到败部啊，后面还有比赛。咱们的超级分站赛冠军是30万元人民币，哎，而且呢赛制也是全程双败啊，胜部决出一个冠军，败部决出一个冠军，最后在4月6号晚间5点抢21，抢21啊，对。在这个圣斗士里边管这个两个圣斗士一块打，黄金圣斗士叫千日之战 啊，千日之战，这两个人基本上打到999天了，可能还没分出胜负来呢，一脆脆3年啊，嗯，胡子都白了还干呢，太大了，实在是太喜欢战斗了，是，一看到战斗血液都沸腾，没错，而且咱们这次赛制在这个5号那天啊，嗯，两个抢十九。好嘞，200分钟限时，这绝对是考验选手们的精力、体力啊，意志力，考验的太多了。对，这个谁要能获胜呢？那就是全方位的啊，那没得说，没有什么能少考冷门啊什么的。这就像那个斯诺克那世锦赛长局制啊，拿到那个冠军的含金量非常高了。对，把力蹬过来啊！角度有些小啊。嗯。点回来呢，就是8号球反向中带啊。王云胜，比分5-5，开球清台。谢谢。现在暂停的时候，王云也是跟我使了个眼色，小声说了一句：“八号没留住，想勾15没留住啊。”11局郑宇波开球。单色花色各进一颗。
好球右上也有过啊。上手就要布局，这两位球员是很了解对方，嗯，进攻火力都是很了解。其实花色球能选，但上方呢打掉一颗之后，也就是仅此是打掉，嗯，后面的衔接，比如说五号球左边这颗，左下交位的面积很小。右下是没有，是的，八号呢又被二号牵制。你说上周我定了个颜色，我也占不到什么太多便宜，索性我上来先布局，先布局，对，都是很有经验的选手，轻易不出剑，嗯，出剑倒一片。被这个剑气所伤啊，倒一片。不着急，哎，到这个位置漏步了。郑公子可以出手了，出手了，嗯，这一剑怎么样？可以，那十二号左中是有了，有了，放低啊，哎呦，滑杆了，哎呀，这球这个角度有连攻带守啊，嗯，今天这个你看连攻带守，但是王云今天的这个长台啊很准，打二下方再回来是一个简单选择啊。感觉这二跟八贴的比较近，
哎嘿，就这么一条理论上的线啊，大家都没想到，那就是进了。看这条线，擦着这个中带上沿的边儿、啊，这个属于非常规打法。对，但是郑宇博肯定是防守的啊。但是上天给了一个奖励你一个机会，对，我这样的尝试打一杆，嗯，我就算不进他也停在这个球台不要贴护边就行、那这运气觉得呀，两个一个是右手一个是左手，两个双子星啊，这个进攻火力著称的选手打起防守来了。那大家觉得差不多得了，给让你们该上手上手。嗯，大家都不想进败部，也都不想这个因为一些自己的主动的问题啊出现失误，运气也是实力的一部分。嗯，选了一条比较难抓的线，要打出分离角还要有左边旋转，白球真细、这条线很难抓的啊！你就算是过一二的时候旋转要不够的话都会被碰到。控制好力道，薄了，上空杆没进。十一局，汪云胜比分6-5。谢谢。十二局，王云开球。没球进。
白球还真的是不错，停得很好。单色一定杆，好，角度出来了，二号向下一顶，顶开两边中带过渡，哎嘿，底带没有，中带，中带吧，中带够不够，嗯，不够就借，对，你那么准，自己球怕什么，别不好意思，换个地方，我继续再把它打进去就好了。越来越全面，嗯，可能这些年因为这个身体原因，准度可能有些下降，嗯，但是对于打球的合理性、细腻程度啊，对，越来越提高了、啊。本身起点也高，天赋也好，打的就是说学东西很快，聪明。咱们前两年说这叫。这个老天爷赏饭吃、啊、现在慢慢觉得郑宇博是老天爷追着喂饭吃，不要不行，对，躲都躲不掉，球迷们也支持他，轻松不拖了，对，球想完之后执行力很强，其实有些球都是平时在俱乐部里面大家练，可能我觉得都不比郑宇博慢，哎，但是在比赛当中你敢不敢做，主要敢不敢这样、啊、对，这两位球员执行力都很强的，这个就是性格和执行力了，对，台球归根结底啊，它是个欣赏类的运动，嗯，赢肯定是大家都希望的，那谁又能兼顾结果跟场面，那它自然是票房号召力，二局郑宇博胜，比分6-6。第13局，郑宇博开球。在自己的三个最近的三个冲球局里边，郑宇博都是有球进啊。但是这个大力炸，之前我们也反复聊过。白球位置是你失控的、啊、对，不可控，对，那打单色吧，好，重新洗牌，既然不可控是吧，那谁也别控，哎，别控制，一起毁灭吧，对，别拘着，放开吧，张弛有度啊，哎，这个用的太好了，是吗？太好了，张弛有度，收放自如，两个球员真是，嗯，哎呦，就用这个，大家最直接的话，就不墨迹啊，对，我先把你球队打乱，我就直接就打乱，
帮你就帮你，破坏就破坏。我们再抱一会儿啊。想出拳，对不起，搂住。有点小碍事儿，打火。还是右上角漏。碍事就在于他不可能，因为下方有三，他不可能往下太多，不好让你下干法。对，我让你打还不让你特别舒服啊！你防我的话，你还有点不甘心。不着急啊！不着急，嗯。还你一个啊，半拉柯基底带将够啊，中带你肯定是没有。好，红十三，哇，这个要打吗？左中。哎，右上，帮你吸一排。二号还有跑。向左的线路啊，嗯，好球，球绝对是不墨迹啊，就是说他可能有一些防守中盘在里边，但绝对是想完了执行力特别强。对，哎，碰四了吧，四号就有明显动了，犯规了。微微的，因为还好它这个旁边两个颜色的这个色差呀比较大，那咱们它一动，咱们这视觉能好点。对，但凡边上站个五啊，站个三，就不好说了。对，哎，打顶，打顶红三可以看，大大方方再勾一下黑八也行，你下面还有六呢，这球，不然你就把上边的黄一打了，那个地方，说实话，你后面四号左下也没有过、哎，对，这个打了左下有过就好了，嗯，再来一根准度啊，行，打进六号我已经判你这盘清台了。你说了算，我说了算。这两个球员确实啊，准度高，白球也不错。对，再一个左塞推杆啊，
十三局郑宇博胜，比分7-6。谢谢。第十四局，王云开球。10秒。5、4。哎，基本半台围球训练啊。
带开，很细腻啊，很细致啊。